大哥，他也是换原厂电池给你啊，是原厂的，只是二手的啊，二手原厂啊，二手原厂啊，然后他就说副厂的，他当然要跟你讲副厂啊，因为他这样子责任就不会很大啊。他讲原厂的话，他效能要有到位啊，他不可能说他跟你讲原厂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他假设今天我跟你讲原厂，是不是换的效能你要够嘛？对吧？他当然不能跟你讲原厂，因为他跟你讲原厂，你就会觉得说哦，是原厂电池啦，所以他当然先讲副厂啊。因为副厂如果效能弱，你也很清楚，就是毕竟就是换副厂，你效能当然会觉得比较弱嘛，对不对？你在认知上就会觉得说，哦，好像也是这样子，副厂当然不可能有原厂好啊。可是他今天不是啊，他一样换给你是原厂没有错啊，但是是拆机的。2020年第42周拆下来的，跟我买的时间差不多吧。是啊，所以就有换跟没换一样啊。所以我说，你看你去那一家，他还跟你收1200，换一样的东西给你，你觉得你不用去跟他讨吗？没有那么好赚吧？对啊，零成本哎。对啊，拿拆下来的东西换给你。他拆下来的东西都是往那垃圾桶丢一样的。要收件本，对。以后都是我收吗？会吗？我不知道哎，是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哪一个？我有报那个配件。我有报。没有第一次报。第一次报。对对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啊。这个单子要放后面。对。是要放后面的。这一张。哦。蛮好笑的，他还说没有原厂电池。封起来。要么就刷掉。哦。然后就把它封起来。封起来，然后就粘上去。对。好。没有第一次报。对，没事。有点难，这个系统。哦。有点复杂，问了很久，其实好几个礼拜前就要报，那年前后就这样。我以为你们以后维修都是我要收，吓死我。可是你们这是同一个地方吗？因为就是配件啊，然后你们同一个地方，同一个地方。好，下。像你们本身自己是用哪一套系统？Android 还是苹果？iOS？苹果的，都是苹果的。苹果啊，都已经用习惯了。也对啊，我们用习惯。我们之前是安卓的。对，还是觉得苹果的比较好用。梅尔大哥，我跟你说，我们只是单纯觉得苹果系统比较稳定而已。对啊，小毛病比较多。可是如果你要论功能来说的话，安卓功能，我个人觉得它会比 iPhone 再全面一点点。对。因为之前在考虑换机，结果后来还是没有心动的机子，还是就是换出电池好了。我知道 Sony 的用户基本上对其他的安卓会比较。索尼的期待好像对它评价没有什么地方。换中国厂做了之后问题很多。代工了。对。之前是没有带到那么凶，现在是全机在那边。然后可是他今年又撤厂，不知道下一代会去哪里做。然后又翻车了。因为刚出没多久，好像几乎是全部回线维修。这个我们全都是1的在换的。有，你给先生看，龙标的，来。龙标的。又是龙标。这个 logo 就要龙标，基本上南桃园区几乎都进这家的零件很烂。哦。相信它的成本应该也没有。应该吧。大哥，我跟你说啦，你看我那一箱啊，我那一箱我就随便卖啊，我可以卖200啊。我网络上卖200，也有人会买啊，他们就买回去用的啊，对啊。其他人换龙标都过来找我换一套。要你找别的龙标给他看。有啊，随便。有没有看到？龙标的，这很多都是我们客人换下来的，都1的2代啊。对啊，
的那个老板，他现在是别的地方做吗？我们老板，哎，老板退休了，我想说，好像都换年轻的了。我们老板退休，我们老板退休很久了，他人不错，他做太久，蛮厉害的。对，所以他才问我们医院有没有接。他真的名声有做出来。从 BB 做到现在了，对，是真的很久。所以现在都换你们了。对啊，我们老板退休了。我们也做很久啦、因为我上次来的时候也那一次才刚出名，好像是刚出来是怎样，忘记了。那一次说荧幕问题，荧幕面板要那个换。这台啊，好像是前一台吧。哦忘记了。我们然后我老板跟我讲一讲，他还是推荐我直接换一只新手机。对啊，我们老板都给客人，他是我们最好的一个那个选择，但是还是要给客人自己评估。对。那个是龙标的，标的很雷啊。这问题是一般消费者不会知道。不是大哥，不是一般的消费者知道，是一般的消费者知道之后，你没有去跟他讲。不是啊，他就说我就算当场他给我看这个，我也看不出来这个是什么问题。你要给他 Google 复评啊。就是如果客人有反应，售后价。哦。对不对？就像你，比如说，假如说你不回去退，他就当做换给你没事啊，他就会跟下一个客人说，我换那上一个客人，他也没有回来找我，也过3个月啦，他也白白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他也是白白赚你1200。对啊，就看你要不要。重点是你没有去反应。就看你要不要。对啊，你没有去反应。那当然，你觉得 OK，那就。对啊，很多事情是这样子。是没错。对啊，所以有时候我们是知道。对啊，我自己也是消费者吧，对吧？如果有问题，我一定是去讲啊。那你今天不讲，毕竟现在也不便宜啊。他就会默认说，不会啊，我跟你进这个，我很多客人换都没有回来找我啊，是客人不想回去，还是真的没有问题？对，要想要这样啊。然后那个客人就这样不见了。啊，问题是他赚啦、他利润好啦，他就跟下一个客人讲啊，他一个就够啦，他零成本啊，几乎零成本啊，对吧？有啦，他跟龙盛叫的，是龙盛才零成本。啊，龙盛才200-300块。靠呗，一个200-300块的东西，如果要换那个，我600就可以做啦，大哥。那个，如果你要换这种东西，当然不是要这个。对呀、我600我也可以做啊，对不对？我600就能做了，能解决问题。解决耗电问题。对呀、该是不知道为什么突然耗电加速。那个就是二手电池。我原厂的，我说最一开始的时候。哦，当然啦，对，我说他换那个是二手。对，然后结果换了这个。没改善啊。因为那个电池就。喂，郑讲你好。今天有啊。不然大哥你怎么找那一家？广告打很大吧？住在附近而已。哦。就是邻居啊。哦。开好几年了。当然啦，这么零成本，当然可以开好几年。然后那边就比较近一点。大哥，那200的东西可以换1200，当然是可以开好几年啦。是没错。然后 Nova 那边那么多竞争，它也可以活下来。哦做 Nova 那边。 Nova 有个光环呐、Nova 那边有个光环，因为一般来说，很多人可能电子产品有问题，他都会去往那边去找。因为一开始原本是要去找那一家叫什么名字，什么邦的。对，就那天他刚好休假，然后就走到另外一家，那个没休假的。因为之前有去单字帮修过1-2次，是还 OK， 感觉还不错呢。都还可以啊，就是说堪用，没有到最一开始的样子，因为东西也是老东西了。啊，大哥你怎么会找我们家？看虾皮吧。哦。然后虾皮也看过啊。哦。YouTube 没看过吧？那个价格是客人买回去自己换。啊，对。YouTube 没看过吧？YouTube 没有在看手机的类的东西。OK。
没有，重点是消费者你要去反映的。哎，你就算不退钱，你 Google 也要去跟他评论，人家下一个消费者看了他才会知道说，那个他换的到底是什么东西，做什么鬼。不然你看他下一个他就会跟你讲啦，你现在换下的电池，他就会跟那下一个客人说，不会啊，这我上一个客人换的啊，他也没回来啊，不错啊，又一个人中奖了。都是说都是副厂的。对啊。这个不是，我以为是副厂就算了，然后结果那个耗电用。不是啊，大哥，我跟你说，副厂这个他们不敢拿啦，因为副厂的电池很小，副厂电池会再小一圈。电池型就很小，哦，大小不是一样。我以为原厂副厂会做的很接近之类的。看起来乍看很接近，一般消费者比较不太会分啊，有在修手机的都会分啊。体积还是有差就对。有，当然有差。那个是原厂的，它有时候就说副厂之后还是比这个小一点。会，电池芯会比较小。不过我们没有接触也不知道。像当时他换的时候也都是他的工作台自己处理。但我只能说，你可以再多比较啦，因为我家的安卓全部都是以原厂为主的。对，我修起来的东西不是只有我不是只希望让客人觉得堪用而已。我觉得堪用看手机啦，嘿。当初一开始找就太久没来，有点忘掉你们了。因为我们没打广告啊，我们也没打什么广告啊。我忘记最一开始之前老板的时候是什么原因过来的。而且我们店面这里其实也算比较偏僻啦，这条路如果中立不是很熟的，也不太会走这里啦。是没错，车流量蛮大的。我跟你会走这一条都是真的是很熟的中立人啊。外来的有些住7、8年都不知道这条路。大多都直接去诺瓦那边。对啊。还有火车站那边。哦，那边都比较复杂一点了。而且这家你看也是蛮厉害的啊，它里面也不写，它里面也没有贴标，它也没有写它什么时候修的，它都没有写。它一般里面会注记就对了。一般要贴什么保固标啊，什么时候修啊，所以你看他什么都没写，他笃定你不会再回来找他了。我这时候就在疑惑，当时他给我签的那个单子，也有可能他留他那一张啦。他那一张不知道细项是写什么，因为当初没想那么多就写了。因为开始换之前，他有写一个那个说明单，写的满满的条文。没有那么多条文呐。然后保障自己的。很单纯的事情而已，你客人就是要换能改善耗电的电池，没有那么复杂啦。